A 酸是什么？它对皮肤能够起到什么样的作用？我跟自己说，一定要冷静，不要再用 A 醇类的产品了。作为国人最迷恋的抗衰老话题，那么我们现在也很清楚，维他命 A 在抗衰老上的地位是不可被取代的。刺激胶原今生，紧致毛孔，甚至回到原生皮肤最好的状态。似乎无论官方宣传有多么强大的保养品，都抵不上 A 酸所带来的效果。那么在使用维 A 酸之前，你必须深刻的了解到，能够带来多么的美好，就会带来多大的副作用。这是一个非常关键的问题，因为如果你不能接受在使用 A 酸中所带来的副作用，恐怕你是无法看到皮肤变化的那一天的。作为曾经有几次高浓度刷酸失败的经验，我想把我从以前到现在对 A 酸的认知拍成这个短片，给想要尝试 A 酸的人作为一个参考。首先是对 A 酸作用认知的一个初步理解。A 酸是什么？它对皮肤能够起到什么样的作用？ A 酸其实指的是一大类化学结构相似的物质，有 A 酸、A 醇、A 醛、A 酯等等。我们的身体本身无法产生维 A， 必须从食物中获取，而维 A 对生长发育、视力、皮肤、生殖系统、骨骼都非常重要。那么单皮肤而言，它只对维 A 酸产生反应，换句话说，皮肤只认维 A 酸，比如我们耳熟能详的视黄醇以及比较新的视黄酸、视黄酯这类呢，都属于非维 A 酸类衍生物。如果想要在皮肤上发挥作用，就必须转化成 A 酸的最终形态才能有效果。而通常我们在药店买到的 A 酸呢，它属于处方药，不能作为日常抗衰老护肤。长期大量使用会产生 A 酸性皮肤炎，伴随大量的炎症反应，适得其反，反而会促进老化。在1984年，科学家发现了维 A 酸除了可以治疗痤疮之外呢，它最受瞩目的作用就是可以治疗光老化。在用于小白鼠的实验中发现，胶原蛋白有显著的修复情况，皱纹也会有所改善。86年的时候再次发现，如果每日使用含有 0.05 浓度的 A 酸，网状胶原蛋白纤维跟真皮胶原蛋白的含量均会有所增加。同样的浓度在之后的人体实验中也发现，3个月之后，测试者的真皮层在变厚，而细纹也减少了。这个实验在说明 A 酸有光老化的作用之外呢，也提到了一个重点，就是它的浓度。在一个实验数据表明，如果在同样使用 0.025 和 0.1 A 酸浓度的情况下，连续48周之后，临床表现都对光老化呈现改善的状态。虽然在效果上没有明显的差别，但是 0.1 的浓度会比 0.25 的浓度产生非常大的副作用。所以不能盲目的去追求高浓度，哪怕在 0.025 这种低浓度下，它仍然具备刺激性。它会让皮肤对紫外线更加敏感，出现脱皮、泛红、刺痛的现象。处方药就是处方药，它并不适合于日常护肤。而我们今天所提到的早 C 晚 A 护肤观念所指的 A 呢，其实指的就是非维 A 酸类衍生物。市面上最常见的这类衍生物呢，就是视黄醇、视黄醛、视黄酸酯。而这其中视黄醇呢，因为没有专利的保护，研究最广，也是市面上最容易买到的此类产品，刺激性比较小，但是效果呢也同样会打折扣。皮肤对视黄醇耐受的最安全浓度大概在 0.15 到 0.3%， 这就解释了如果我们用了一款视黄醇的产品，觉得非常的温和，没有任何的刺激性，除了是品牌本身所具备的专利技术可以解决这些问题之外呢，更多的我们认为是它所含的浓度其实不高。在使用维 A 类产品之前，你一定会知道一个词叫做耐受期，但所谓的耐受期其实就是引发了皮肤炎症的一个过程。在刚开始的6到8周，皮肤会出现又红又干、各种脱皮跟刺痛的现象，粉底打上去呢，都会立刻出现脱妆浮粉的，就像那种过敏状的煎熬期。如果你够幸运呢，几个月之后呢，你的症状就会缓解，那么恭喜你进入了所谓的耐受期。然后你就可以慢慢体会 A 酸所能带来的好处了。但实际上有很多人永远都无法耐受，一直会处于发红、干痒、刺痛、脱皮，甚至蔓延到脖子。哪怕你停用了 A 酸的产品，每年到了换季的时候，你依旧会出现这种类似大过敏的症状。没错，以上说的呢，就是我自己曾经发生的经历。最早在使用 A 酸类的产品的时候，尽管我很幸运的在微博遇到了一个大神级的博主，但是对方上来直接就给我推荐
店专业1%浓度的 A 酸产品，在我出现极大的不耐受反应之后，依旧强推在他那里贩卖的声称可以达到舒缓作用的生长因子的产品，并且这个产品依旧含有一定浓度的 A 醇。在重复购入跟折腾之下，当时我的皮肤真的苦不堪言。那么为什么我之前提到的是几次刷酸失败呢？是因为我在第一次的过程中实在无法耐受，忍受不了当时的那个皮肤状态，所以我直接放弃了刷 A 醇。之后过了1年，当时的美容圈依旧盛行 A 醇美容风，所以我就开始自我怀疑，觉得是不是我当时的使用状态不对，所以我再次找到了这个大神级的博主，并且购入了更多的 A 醇的产品。然而我再次购入 A 醇的产品使用呢，却和之前一模一样，我再次出现大肆的脱皮红肿，并且在我的眼周跟脖子出现极严重的过敏现象。其实我有避开这2个地方进行涂抹，但是不知道也许在不小心的过程中触碰到，加上品牌极佳的渗透性，造成我更加严重的过敏反应。那个时候刷酸的经历呢，真的让我身心俱疲。我跟自己说，一定要冷静，不要再用 A 醇类的产品了，因为我真的无法建立耐受。那么到我30岁的时候呢，和现在当下很多年轻人一样，产生了严重的容貌焦虑问题，加上社会的压力以及更加不好的作息，使我慢慢的意识到，哪怕我手上用着很顶级的护肤品，依旧没有让我的皮肤变好，反而越来越差。在强制调整了饮食、作息、生活习惯之后，我的皮肤也慢慢有了改变。偶然的机会从另外一个关注的达人中看到他写的文章提到，真的不要再迷恋 A 醇了，并不是什么人都适合 A 醇的，因为抗衰老的成分有很多，其实你可以有更多的选择啊，何必执着自己无法耐受的产品呢？过了一段时间呢，我又在他一篇推广新 A 醇类产品的文章中看到，不必执着于高浓度。回到我们之前的话题，适合自己的浓度才是最好的。我看到这里，我才突然恍然大悟，以前年轻的时候真的太小白了，觉得达人讲什么就是什么，从来没有去深刻的研究过，觉得适合就拿来用，殊不知在没有任何知识的情况下，直接用到专业级的浓度是一个很危险的事情。做人就是要不停的学习，不要觉得失败了就放弃，完全不注意你为什么失败。所以今天为什么我要拍这个视频，就是为了说明，当你触碰你完全不了解的领域时，一定要充分的了解资料，再去触碰它。对于 A 醇来说，一定要遵循从低浓度开始，千万不要心急，突然去尝试高浓度，哪怕你是一个极耐受皮，但是谁也不知道自己在遇到耐受反应之前会出现什么样的皮肤状况，所以一定要冷静。去年开始呢，我又重新尝试起了 A 醇类的产品，当然全部都是从低浓度的产品开始，可以很负责任的讲，哪怕是低浓度，它们也全部都是会有炎症反应的，只是比较轻微而已。那么在使用的过程中，搭配能够舒缓的保养品，可以很大程度的减少它的炎症反应，比如含有维他命 B5 啊、蓝铜胜肽等等这一类可以起到很好舒缓作用的成分的产品，一定要一并购入。说了这么多关于刷酸的种种，希望能够在你们初期刷酸的路上起到一个参考的作用。在下一期节目呢，我会来讲一下我现在正在使用中的 A 醇类的产品，那么哪些产品能够让我对 A 醇产生极大的改观现象呢？如果你对我的内容感兴趣，就请订阅并关注我的频道，感谢你的收看。